记者林慧琴台北报道，43岁黄小姐，化名，慢性咳嗽持续2个月，尤其夜间或气温变化大时更剧烈，晨间呼吸还会出现咻咻喘鸣声。原以为是敏感性体质作祟为多加理会，但不料连呼吸也异常，一走快就有胸闷感，1楼爬到2楼就气喘吁吁。最后到医院进一步检查，发现罹患气喘。台大医院胸腔科主治医师古世基表示，气喘好发于有过敏体质的族群，患者往往从小就对特定物质有过敏症状，之后可能因感冒引起呼吸道感染，或是因经常接触过敏源，使呼吸道发炎反应日益严重，急性症状变为慢性表现，最终演变为气喘。古世基解释，影响气喘控制的因素包含用药是否规律性、吸入器是否正确使用，以及是否有共病现象等。古世基强调，不同于口服类固醇作用全身，吸入型类固醇药物仅作用于肺部，且含量低，副作用少，是安全性高且具效用的抗发炎药物。但不少患者误以为有增胖、伤肾等副作用，选择自行停药或用短效支气管扩张器当作替代用药，可能导致病况无法获得控制，持续恶化，反而得不偿失。此外，目前气喘类固醇用药趋势已有中长型用药，日夜症状变化较明显者可采1天吸入2次，一般患者则有1天吸入1次的长效型治疗新选择。古世基提醒，若民众有咳嗽超过3周，或是胸闷、喘鸣、呼吸困难等现象，可进一步就医接受检查，避免延误治疗。